现在我想请你做一件事，不是站起来，不是拿出手机，甚至不需要动任何一块大肌肉，你只需要把注意力放到你嘴巴里面去。你的舌头此刻正放在哪里？是贴住上颚，是悬在口腔中间，还是轻轻搭在下排牙齿的后方？大多数人在被这样问到的时候都会愣一下，因为他们从来没有意识到舌头是有正确位置这件事儿的，更没有意识到的是，这个你一天24小时，每年365天都在维持的姿势，正在塑造你的脸型，影响你每一口呼吸的品质，甚至决定你今晚能不能睡得深沉。这不是什么新发现的健康秘密，也不是网络上流传的伪科学，它是写在口腔医学、颅面生物力学和睡眠医学教科书里的真实机制。只是这些知识从来没有被系统的用一般人能理解的语言好好说清楚过。今天我想做的就是这件事。我们先从最根本的问题说起，舌头的正确位置到底在哪里？正确答案是，舌头应该完整的贴附在上颚，不只是舌尖，是整个舌体，从舌尖到舌根都应该轻轻吸附在上颚的内侧，形成一个完整的接触面。同时，上下排牙齿轻轻闭合，嘴唇自然闭拢，用鼻子呼吸。听起来很简单，对吧？但如果你现在试住把舌头完整的放到上颚，你可能会发现这个动作比想象中费力，甚至有些不习惯。这不是你的问题，这是整个现代社会在口腔健康上系统性失落的缩影。我们从婴儿期开始，就在一点一点地丢失这个与生俱来的能力。让我先告诉你，这整件事是怎么运作的。你的上颚不只是你嘴巴里的那块骨头，它同时也是你鼻腔的底部，你脸部中段骨骼结构的基础，以及支撑你整张脸的核心框架的一部分。上颚的形状决定了你的鼻腔宽不宽敞，你的气道通不通畅，你的脸型是宽是窄，是立体还是扁塌。而塑造上颚形状最重要的力量不是基因，是压力。骨骼在持续稳定的压力下，会沿注受力的方向生长和重塑，这是生物力学的基本原理，被称为沃尔夫定律。你的舌头每次抵在上颚，就在对上颚施加一个向上向外的扩张压力。如果你在清醒的时候和睡眠的时候，舌头都稳定的贴附在上颚，这个持续不断的压力就会让上颚保持宽阔，让鼻腔保持通畅，让整个脸型保持良好的发育方向。你可以把这个过程想象成一个帐篷的撑杆，帐篷的顶部要维持形状，需要内部有一根撑杆从里面顶住。你的舌头就是你口腔这顶帐篷的撑杆，撑杆在位，帐篷饱满立体，撑杆撤掉，帐篷往内塌陷。当一个人的舌头长期处于错误的低位，悬在口腔中间或者贴在下颚，上颚就失去了这根撑杆，没有向上的支撑力，上颚在脸部肌肉和外部压力的影响下开始向内收窄，向下塌陷。上颚变窄，鼻腔底部也跟住变窄，气道空间随之缩小。与此同时，整个脸部的生长方向开始从水平向前转变为垂直向下，脸变长了，下巴后缩了，颧骨变平了，整个面部的立体感消失了。口腔正畸学界把这种面部发育模式叫做腺样体脸型或长脸症候群，因为它最初是在长期用嘴呼吸的儿童身上被系统记录的。这些孩子有谁各种原因无法正常鼻呼吸，舌头被迫下降，嘴巴长期微开，上颚失去支撑，脸部开始向下生长。英非正畸菲菲汉梅 John Muir 在数十年的临床研究中，系统记录了舌位与颅面发育之间的关系，提出了正和学 orthotropics 的理论框架。核心观点就是，脸型不只是基因决定的，口腔姿势对颅面骨骼的长期塑造作用，远比我们想象的更深远。这对成年人意味着什么？成年后，骨骼的重塑速度虽然比儿童时期慢很多，但它从未真正停止。骨骼组织是活的，它一直在响应外力，一直在微调自己的形态。这意味着，即使你已经过了骨骼快速发育的黄金期，持续且正确的舌位仍然能够对上颚和周边骨骼结构产生缓慢但真实的影响。变化不会在几周内让你换一张脸，但在几个月到几年的时间尺度上是有科学记录的。但我今天最想深入讲的是另外两个比脸型更紧迫、更直接影响你日常健康的系统：你的呼吸和你的睡眠。我们先从呼吸说起，你每天呼吸大约2万次，这2万次你是用鼻子呼吸还是用嘴巴呼吸？很多人会回答，大部分时候用鼻子，偶尔用嘴巴。但如果你的舌位是错误的低位，事情往往不是这样的。舌头在低位时，嘴唇自然倾向脸微微开，下巴微松。这个姿势让口腔呼吸变得轻松自然，让鼻呼吸反而需要刻意维持。长期的舌位错误几乎必然伴随注程度不等的口呼吸习惯。鼻呼吸和口呼吸表面上看都是把空气送进肺部，但它们对你身体的影响有天壤之别。
先说最重要的一个机制，一氧化氮。你的鼻窦、鼻腔周围那些充满空气的骨质空腔，是你身体产生一氧化氮的最重要部位之一。每次你用鼻子吸气，空气流经鼻窦时，就会把鼻窦里积累的一氧化氮带入肺部，再从肺部进入血液循环。一氧化氮在你的心血管系统里扮演的角色，就像我们上次谈碘角时说到的血管舒张剂，它让血管平滑肌放松，让血管扩张，让血流阻力下降，但它的作用远不止当此。在肺部，一氧化氮能够帮助支气管扩张，让每一次呼吸的通气量增加，它能够调节肺部血管张力，优化氧气在肺泡和毛细血管之间的交换效率。它还有杀菌、抗病毒的直接作用，是你呼吸道的第一道免疫防线的重要组成部分。瑞典卡罗林斯卡学院的研究者在上个世纪90年代发现鼻窦一氧化氮的产生机制之后，这个领域的研究就一直在持续深化。目前已有明确证据显示，长期口呼吸者有绕过了鼻窦，无法有效摄取一氧化氮，他们的血管张力调节、肺部气体交换效率和呼吸道免疫功能都存在系统性的损失。你可以把鼻腔想象成一个精密的空气处理厂，空气进入这个工厂之后，会被加温、加湿、过滤，还会被注入一氧化氮这种关键的生物活性气体。而口腔是一个没有任何这些功能的旁路通道，空气未经处理，直接抵达你的气管和肺部。你的肺部每天收到的是两种品质完全不同的空气。鼻呼吸还有另外一个常被忽视的机制，它通过横膈膜呼吸的方式直接刺激迷走神经。迷走神经是你副交感神经系统的核心，负责调节你的休息与消化状态，降低心率，促进消化，抑制过度的应激反应。每一次深长的鼻呼吸，通过横膈膜的完整运动，都在向迷走神经发送安全、稳定、放松的信号。而口呼吸往往伴随助浅快的胸式呼吸，这种呼吸模式激活的是交感神经系统战斗或逃跑的应激模式。长期的口呼吸者慢性的维持住一种轻度应激激活的生理状态，他们的皮质醇基线偏高，心率变异率偏低，情绪的调节弹性偏差。这不是因为他们心理素质有问题，而是因为他们每天2万次的呼吸模式一直在向神经系统传递错误的信号。现在我们来说睡眠，这可能是整个舌位问题里对现代人影响最直接、最严重也最被低估的部分。当你入睡之后，你全身的肌肉都在放松，你的舌头也不例外。如果你白天的舌头习惯性的处离低位，入睡之后，舌头会在重力的作用下进一步向后坠落，舌根向后下坠，占据原本属于气道的空间，导致气道狭窄甚至间歇性阻塞。这就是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最核心的物理机制之一。睡眠呼吸中止症分轻重程度不同，重度的患者每小时会发生30次以上的呼吸中止或严重受阻，每次持续10秒以上。这些中止事件会让大脑和全身器官反复经历短暂的缺氧，同时反复触发应激唤醒反应。你的身体在你没有意识到的情况下，一遍又一遍地被惊醒，拼命挣扎，让呼吸恢复正常，然后再度入睡，再度停止呼吸，再度被唤醒。这整个过程你可能完全不记得，但你的身体记得，你的大脑记得。长期的睡眠呼吸中止与高血压、心房颤动、代谢症候群、认知功能衰退、抑郁症以及全因死亡率的显著升高都有直接的流行病学关联。美国睡眠医学学会估计，全球有超过9亿成年人患有不同程度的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而其中高达80%的患者从未被诊断出来。你可能没有严重到需要戴呼吸机的程度，但你可能正处垒那个庞大的被忽视的中间地带，轻度到中度的睡眠呼吸障碍，让你的睡眠品质慢性的一点一点的被损耗，让你每天早上醒来都觉得没睡够，让你白天的注意力和精力都维持在一个不上不下的水平，让你的心血管系统每天夜里都在承受额外的压力负荷，而这一切都跟你的舌头放在哪里有着直接的关联。我知道你现在可能在想，就算我的舌位一直是错的，已经这样几十年了，还能改吗？可以，而且比你想象的更可行。但在说怎么改之前，我想先把几个常见的误区说清楚，因为这些误区让很多人在正确的方向上做出完全错误的事情。第一个误区，舌位矫正就是用力把舌头顶在上颚，这是最常见也最容易让人放弃的误解。舌头正确贴附上颚不是一种需要持续用力的动作，而是一种放松的静态姿势。正确的感觉应该是舌头轻轻的、自然的吸附在上颚，就像一块湿布平铺在前灶的桌面上，靠的是表面张力，而不是持续的肌肉收缩。如果你感觉很累，说明你用力过度了，或者你的舌骨肌群太弱，还没有建立起维持这个姿势的基础肌力。第二个误区，只要舌尖碰到上颚就够了。
舌尖碰触上颚只是正确舌位的起点，不是终点。真正有效的上颚支撑需要整个舌体，从舌尖一直到舌根都吸附在上颚。舌根是整个舌头最后体积最大的部分，也是在睡眠中最容易向后坠落的部分。如果只有舌尖接触上颚，而舌根悬在半空，对气道的保护作用非常有限。你可以做一个简单的自我测试，把舌尖放在上排牙齿后方的上颚，然后试住发一个躺的音，感受整个舌体慢慢向上贴合的过程。当你感觉舌头的中段和后段也都贴上去了，这才是完整的舌顶上颚姿势。第3个误区，改善舌位只需要想住把舌头放上去。舌头能不能稳定地维持在正确位置，不只是意识问题，更是肌力问题。舌头本身就是一块肌肉，实际上它由8块相互交织的肌肉组成，是人体中最灵活的肌肉组合之一。如果这些肌肉长期处于低位的懒散状态，它们的力量和耐力都会下降。就像一个长期坐办公室的人，你不能期待他突然去跑马拉松，他需要先把核心肌群和腿部肌肉锻炼到能够支撑长跑的水平。舌头和舌骨周围的肌群也需要被系统的锻炼。现在我来说具体怎么做。第一个练习，我把它叫做吸盘练习，把整个舌体完整的吸附在上颚，然后在保持这个吸附的情况下，试住张开下巴。你会感觉到舌头像一个吸盘一样被往下拉扯，同时整个舌底的肌肉群在发力对抗这个拉力。维持这个姿势，让嘴巴尽量张大，然后慢慢闭合，重复10次。这个练习直接强化舌骨上肌群的力量，是建立正确舌位基础最有效的方式之一。第2个练习叫做弹舌练习，把舌头吸附在上颚，感受整个舌体和上颚之间的贴合，然后迅速松开，发出一个清脆的弹声，重复20次。这个练习一方面强化舌肌的收缩力，一方面帮助你建立舌头贴附上颚的肌肉记忆。第3个练习叫做抗阻咬合练习，准备一个清洁的软木塞或者咀嚼棒，轻轻咬在后牙区，同时确保舌头完整贴附上颚，嘴唇轻闭，用鼻子呼吸，维持这个姿势2到3分钟。这个练习的目的是同时强化咬肌、颞肌、翼内肌等颚面肌群以及舌骨肌群的协同工作能力。第4个练习也是最重要的日常练习，意识锚点，每天设定5到6个特定的时刻，作为检查自己舌位的提醒点，比如每次喝水之后，每次坐下来开始工作之前，每次等待红灯的时候，每次拿起手机之前，在这些时刻花3秒钟确认舌头是否在正确位置，如果不是，调整回来。这种高频的意识唤醒是把无意识的错误习惯替换成正确姿势最有效的行为训练方式。那么坚持这些练习，你的身体会在什么样的时间线上发生变化？第1周到第2周，你主要会感受到2件事，舌肌的酸胀感以及意识唤醒的不适感。舌肌酸胀跟你开始做任何之前很少用到的肌肉训练时的感觉一样，是正常的适应性反应。意识唤醒的不适感是因为你的大脑在建立新的神经回路的过程中，需要消耗比维持旧习惯更多的认知资源。这个阶段不要期待任何外在的变化，你只是在打基础。进入第3周到第4周，大多数人开始注意到呼吸方面的变化，鼻腔通气感觉更顺畅了，鼻塞的频率减少了。早晨起床时，口腔不再像以前那样前燥口前，是长期口呼吸的典型症状之一。这些变化反映的是鼻腔使用频率增加之后，鼻腔黏膜的分泌功能和纤毛清除功能在逐步恢复。一氧化氮的摄取量也在这个阶段开始实质性的增加。你可能说不出具体哪里不一样，但有些人在这个阶段会开始感觉到做同样的体力活动没有以前那么喘了，上午的精神状态比以前更稳定了，偶尔会有一种说不清楚的呼吸比以前更深、更有效率的感觉。第5周到第8周，睡眠品质的改善开始变得明显。很多人在这个时间点开始注意到，早晨醒来的感觉比以前更清醒，白天的困倦感减轻，睡眠似乎没有以前那么容易被打断。这背后是舌根在睡眠中向后坠落的程度减少了，气道阻塞的频率下降了，大脑每晚受到的慢性缺氧刺激在减少，睡眠的连续性在恢复。如果你的伴侣之前一直反映你有打鼾的问题，这个阶段他们可能会告诉你，打鼾的声音变小了，或者频率降低了。打鼾和睡眠呼吸中止是同一个问题的不同严重程度。气道软阻滞，震动是打鼾，气道完全阻塞是呼吸中止。两者的改善都跟舌位和气道张力的改善直接相关。进入第3个月之后，如果你的舌位练习和鼻呼吸习惯建立得比较稳固，骨骼层面的微调开始以一种极其缓慢但确实的方式在进行。这里需要非常诚实地说，骨骼重塑是一个以年为单位的过程，不是以月为单位的。
成年之后，你不可能在几个月内看到戏剧性的脸型变化，但如果你把时间拉长到1到3年，有研究记录显示，持续正确舌位和鼻呼吸习惯的成年人，在上颚宽度、鼻腔通畅度和下颚位置上，都有可测量的缓慢的正向改变。当然，我必须在这里清楚说明几种需要特别注意的情况。如果你有严重的鼻中隔偏曲、鼻息肉、严重的过敏性鼻炎，或者扁桃腺和腺样体肥大，这些结构性或病理性的问题，会在物理上阻碍你的鼻腔通气。在这些情况下，单纯靠舌位练习是不够的，你需要先处理这些基础病因，才能让鼻呼吸真正成为可持续的习惯。在尝试任何舌位矫正训练之前，建议先到耳鼻喉科确认你的鼻腔是否有足够的通气能力。如果你已经被诊断出中重度睡眠呼吸中止症，舌位练习可以作为辅助手段，但不能替代医疗介入。持续气道正压通气 CPAP、口腔矫治器治疗，或者在特定情况下的手术治疗是有明确临床证据的医疗干预方式。应该与睡眠医学专科医师讨论适合你的方案。如果你有颞颌关节 TMJ 的问题，下巴疼痛、开口受限、咀嚼时有弹响声，在开始任何咬合相关的练习之前，请先 AA 询口腔颚面外科或口腔咬合专科医师，确认你的颞颌关节能够承受相应的训练负荷。如果你是儿童的家长，这是整个话题里最值得重视的部分。儿童期是颅面骨骼发育的黄金窗口，这个窗口从出生一直延伸到青春期后期，在这段时间里，骨骼的可塑性远高堂成年期。如果你发现你的孩子有张嘴呼吸、睡觉打鼾、牙齿拥挤，或者脸型开始出现长脸倾向的迹象，请尽快寻有口腔肌功能治疗 Orofacial Myofunctional Therapy 专业资质的治疗师，或者有颅面正畸经验的牙医。早期干预的效果以几何级数优拉成年后的补救。让我把整件事的核心逻辑用一个完整的画面呈现给你。你的舌头是你口腔这个空间的建筑师和守卫者，它贴在上颚，就是在告诉你的，你的舌头是你口腔这个空间的建筑师和守卫者。它贴在上颚，就是在告诉你的骨骼保持这个宽度，保持这个高度，保持这个形状。它贴在上颚，就是在告诉你的气道，我在这里，我帮你撑住，你不会塌下去。它贴在上颚，就是在告诉你的呼吸系统，用鼻子慢慢来。这才是我们几百万年演化出来的正确方式。而当它不在那里的时候，没有任何东西会替代它发出这些信号。你的骨骼开始在错误的方向上生长，你的气道开始在夜里一点点的收窄，你的呼吸系统开始用一种它本来不应该使用的旁路通道运作，你的神经系统开始接收到持续轻度威胁的信号，然后长期维持一种你感觉不到却真实存在的慢性应激状态。这整件事没有一个戏剧性的转折点，没有某一天你突然垮掉，它是一个以10年为单位的缓慢漂移。你的脸型1毫米1毫米的在改变，你的睡眠品质1个百分比1个百分比的在下滑，你的血管弹性1年1年的在退化，你的晨间精力1季度1季度的在消耗。你不会把这些变化归因到你的舌头，你会把它归因到压力、年龄、遗传、工作太忙，但这些只是故事的后半段。故事的前半段是一个你从来没有注意到的，默默在错误位置待了几十年的小小肌肉团。我知道这整件事乍听起来难以置信的微小，一块舌头而已，它能有多大的影响？但这正是我今天想颠覆的直觉。影响最深远的往往不是最剧烈的那个干预，而是最持续的那个力量。你的舌头每天对你的上颚施加力量的时间，是每一个健身房训练时间的100倍，是你做任何主动健康干预时间的1000倍。一个你从来没有意识到的姿势，却是你身体每天接受时间最长的一种力学输入。它当然重要，它一直都重要，只是没有人告诉你而已。现在你知道了。从今天开始，你可以做的事情非常简单。现在，此刻，把你的整个舌体轻轻的、完整的贴附在上颚，闭上嘴唇，用鼻子吸一口气，然后缓缓呼出。就这样，这是你给自己的身体发出的第一个正确信号。不需要花任何钱，不需要买任何产品，不需要预约任何人。只需要你的意识往嘴巴里去一次，然后做一个你的祖先每天都在不知不觉中做住的事情。接下来的每一天，你只需要把这个意识带回来，一遍又一遍，直到它不再需要你刻意提醒，直到它成为你身体默认的运作方式，直到你的舌头中躺回到它本来应该在的地方，然后在那里安静的、持续的替你工作。这就是今天这个视频想告诉你的全部，不是一个复杂的方案，不是一个昂贵的干预，是一个你现在就可以开始的，每天24小时都在默默产生影响的，完全数落你自己的身体习惯。
如果今天的内容让你对自己身体的某个你从来没有注意到的角落有了新的理解，如果你因此停下来，把舌头放了上去，试住用鼻子深吸了一口气，那这个视频就做到了它应该做的事情。点一个赞，让算法把这个视频推送给那些每天早上醒来口前舌燥，睡了8个小时还是很累的人。把这个视频分享给你那个一直在打鼾或者孩子在张嘴呼吸的朋友，这些可能是他们今年听到的最值得听的3分钟。订阅频道，开启小铃铛。我们这里只做一件事，把那些真正影响你健康，但从来没有人用清楚的语言告诉过你的机制，一个一个说清楚。评论区告诉我，你的舌头现在在哪里？试过把它完整的贴上上颚之后，你有什么感觉？我们下期见。